哎，说你呢，赶紧离开我的地盘。你说搬就搬啊，给个理由先。嗨，小 baby， 自己看不到吗？你身上寄生了离秀病菌。我看他没储过冬，好心收养一下怎么了？你知不知道他会让我感染离秀病的？严重的会要我的离命。你生病关我什么事？再说了，只是生个小病，哪那么容易挂掉？可他没地方过冬，是真会死掉的。做树不能这么残忍。哎，老哥，谢了，总算熬过冬天了，该回老家梨树身上了。好嘞，下次越冬尽管找我。你这是助纣为虐，摊上你这么个邻居，遭了孽了。骂谁呢？骂谁呢？哎，原来梨树柏树还真是冤家，种在一起，梨树真的容易得梨锈病啊，这下亏大了。